知名游戏实况主刘伟健，他也是今年创立首要品牌十九茶屋，以薄利多销的策略吸引大量粉丝排队购买。自三月开始营业后，话题不断。然而 ，Twice 在自营运初期就让民众和投资者加盟，引发网络热议。网红陈之翰、馆长力劝网友三思而后行。近日，王牌经纪人孙德龙也站出来发声，批评 Twice 在尚未成功、确实获利的情况下就让人家加盟，究竟是想逼死谁？孙德龙指出，艾丽莎莎将课程价格定得很高，然后提供早鸟优惠以吸引粉丝，认为这是艾丽莎莎的一种手法。他表示，艾丽莎莎具备五大特质：外表可爱，善于两性议题，逻辑清楚，自小具有生意头脑，并且敢做很多人不敢做的事。然而，购买课程的两万多名学员，是否都具备艾丽莎莎的特质？上了课程就能学会如何成为网红吗？这是值得探讨的话题。孙德龙接着提到游戏实况主 Twice， 他说 Twice 在艾丽莎莎推出线上课程后，多次直播指责对方割韭菜收钱就好。然而 Twice 自创的饮料店刚开幕就被指违规建筑，更在尚未证明成功和获利前就邀请人加盟。孙德龙表示，他很佩服馆长陈之翰，敢在直播中痛骂 Twice。 他劝告所有百万 YouTuber， 在做事前要为粉丝助想，别只想开会员求赞助，甚至要求粉丝加盟开店，这究竟是想逼死谁？孙德龙接着谈到九妹与统一超商的联名商品，他表示，在5566的时代就已经有类似的案例，甚至还推出宣传歌曲。孙德龙讽刺地说，大家都在做我过去做过的事，却觉得自己多伟大，你们能不能想些新鲜的东西？我们早已超前部署，你们现在做的事情有什么值得称赞的？真的很可笑。最后他语重心长地表示，希望有实力的网红不要一直割粉丝的韭菜，因为他们赚钱也很辛苦，大家应该互相祝福，互相鼓励，这才是真正需要面对的人生。事后 Twice 也参加 UP 直播制作的综艺节目意外爆红第五集，节目涉及许多话题，包括 Twice 对小齐炫劈腿事件的看法，以及他与馆长陈之翰在国税局之争。此次节目吸引了超过40000人次同时观看，展现了 Twice 的强大人气。Twice 以直言不讳的风格回应近期与馆长陈之翰在国税局的争议，他毫不留情地指责馆长，称馆长为猴子。Twice 表示，由于当时自己身处台中，无法即刻了解整个事件，所以当时没有向外界解释。然而，他已经理清了事情的来龙去脉，并掌握与国税局当事人的关键录音证据。他宣布将在周五开直播公布录音内容，打脸馆长，同时也可能提告馆长恐吓及妨碍名誉。此外，Twice 回应了馆长杨颖未有其员工家人电话资料的事情，质疑馆长不是在说谎，就是通过不正当手段获取个资。他讽刺馆长的黑道背景，引发网友们热议。节目中 Twice 还炮轰演艺圈知名人物孙德龙，反驳孙德龙指责他割韭菜的言论，认为孙德龙未经查证就倚老卖老，这样的行为不应该。节目尾声，主持人问及 Twice 是否有想向观众呼吁的事情，他自嘲地表示，要大家不要吸毒，一起反毒，并表示愿意担任反毒大使。此次直播观看人数高达40000人次，创下节目最高在线人数，凸显了 Twice 的人气和流量实力。有网友留言，孙德龙也曾西安被捕。2015年10月16日，孙德龙在台北市内湖区的住家被警察查获两小包安非他命被逮捕。孙德龙透过家人表达悔意，表示对不起社会、医生、家人、朋友以及所有支持他的媒体。孙德龙曾在2013年罹患第三期膀胱癌，经历了整个下体被摘除的剧痛。他后来在基中盛担任总经理，基中盛董事长许庆能是他当兵时的好友。许庆能原本准备给孙德龙1000万元人民币去开拓大陆市场，但在孙德龙的事情曝光后，投资额并未减少，反而持续鼓励他，认为他应该继续创造价值。孙德龙表示将在北京开设新的经纪公司，重心将转向大陆市场，感谢朋友的信任和支持。孙德龙的勇敢面对和努力振作，无疑给人们带来了许多正能量，也让人们看到了他对演艺事业的热爱和坚持。在他即将开启新事业的同时，也让人们重新思考了台湾演艺圈未来的发展方向。未来台湾演艺圈将如何调整自己，迎接挑战，实现复兴，值得人们持续关注。而孙德龙本人也将在新的舞台上继续努力，为大陆市场带来更多精彩的演艺作品。他的故事将成为激励更多人奋发向前的动力，也将激起业界对于演艺事业发展的深刻反思。而在面对网红行业的崛起，他的看法也让人们对于网红与传统艺人之间的差异和定位有了更加深刻的思考。总的来说，孙德龙将带着过去的经验和教训，积极投身于新的事业中。他的坚持与信念，无疑将对整个演艺圈产生积极影响。在未来的日子里，期待他能够持续为观众带来更多精彩的演出。
同时也希望台湾演艺圈能够在新的环境下实现更加繁荣的发展。这则新闻引起了许多两极的讨论，网友留言西安尬毒贩，这就摆明来蹭托也死的，不然那个观看数笑死。孙总真的那么有料，如今演艺圈怎活不下去？馆长说周一要和孙总直播，可见孙想要蹭鬼影之战的流量早就规划好了。他跟那位 Simon 就是一个鸡同一个桌头，他本来就是一个非常擅长负面行销的人，你们要敬老尊贤吧，再怎么样人家都是前辈，说话真的要注意一点。大家对于孙德龙孙托也是哥粉丝韭菜有什么看法？欢迎留言讨论哟。感谢收看 VNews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